报废的塑料管别着急扔，简单改造一下就能变成家禽投食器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咱们找来一节直径100毫米的塑料管，然后在塑料管的侧面用一个直径80毫米的扩口器做模板画出标线。画线的方式如视频所示，大家一看就明白了。线画完以后，把扩口器装在手电钻上，沿着画线的位置钻出穿膛孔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咱们一共钻了9个孔。孔钻完以后，用砂纸把毛刺打磨光滑。下一步，咱们找来一块木头板，首先用笔和尺在木头板上画出视频中的形状。然后把塑料管垂直的放在木头板上，画出一个圆来。接着根据画线的位置把木头板剪切下来，然后用打磨机把表面打磨光滑。打磨完以后，一个支架就制作好了。咱们以相同的方法制作2个这样的支架就可以了。下一步，咱们继续找来一块木头板，还是把塑料管垂直的放到木头板上，画出圆来。线画完以后，还是切割下来，把切割完的圆形木头板正好放在塑料管的2端，用螺丝进行固定，这样塑料管的2端就被完全密封起来了。接着咱们拿来刚才制作好的支架，用螺丝固定在塑料管的2端，然后用手电钻在支架的顶部钻出一个穿膛孔。孔钻完以后，拿来一根绳子穿到钻好的孔中，抻紧以后固定起来。这样一个家禽投食器就制作完成了。下面咱们就把它放到鸡舍中测试一下实际使用效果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投食器放到鸡舍中以后，不大一会就有鸡过来觅食了。这时咱们拿来粮食倒在塑料管中，就可以进行喂食了。孔的大小正好可以让一只鸡进行觅食，互不干扰，特别方便。大家觉得这个家禽投食器制作的怎么样？不但废物利用，制作起来还特别简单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做一个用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